逆笔就是我们现在的说法，以科学的说法叫反作用力，可以吗？这个观念先记录哦。然后反作用力，等一下马上就可以感受得到。我要从左边写到右边横画嘛，那我怎么办呢？把毛笔从右边推到左边去，这叫反作用力，而且有点倒三角形。好，仔细看哦，倒三角形刮过去，然后右边呢推的时候，这个笔杆往左倒，推过去。可以吗？再一次哦。就是我刮墨的时候呢，有点一字形起字，然后倒三角形过来写横画，再推过去，中段的时候变细，右边呢要推更远更粗，然后就会形成这个形状。再一次，再一次，会有一点点节奏。有没有问题？有没有问题？我能恭维。感觉很难。感觉很难。简单的说就是倒三角形过去，中段的时候会略细，这个地方呢有点推的时候是从细推到重嘛，它就形成一个斜斜的面。这斜斜的面就是用毛笔推出来的，不是画出来的。虽然你在学习怎么推，所以为什么毛笔要刮扁扁的？因为刮扁扁的，它推的时候可以渐渐的从细渐渐推成比较粗，而且这个角度会斜斜的，是它的简单的结构就是这样。所以推过去的时候会斜斜的，斜斜的，斜斜的，那每次都会斜斜的。然后我们就开始来玩这个事情，仔细看后半段而已，推过去斜斜的，推过去斜斜的。看到吗？假设你要练习后段的推，就这么练习就可以了。那以后你慢慢就对右边的那个斜斜的面会很果断、自信、成功。这就是后面那段叫做推笔，我把它称为右推，右半段是用推的，左边呢略提，所以是一种左提右推的方式。再一遍呢，有点理解了吧？再一遍呢，左提右推，过几遍呢？左提右推，左提右推，就这个样子。粗得到的结果是粗，斜上去细，更粗。很多人对这一点是不在意的时候，就会弄不清楚。因为他写的时候粗细一样粗，粗细粗，粗细粗，可是又斜斜的。然后呢，他就一直不觉得他会平衡，总是觉得掉半天高这样子。因为它的更粗这个没有展现，更粗只要有展现，就跟跷跷板一样，你会觉得虽然这边比较胖，那边比较瘦，但是它还会说降下来，因为它跨度比较远，这个比较近。总之那个是方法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这就是一个方法，粗细更粗。虽然这样子，可是远远看它很高，可是还是可以感觉到视错觉是降下来的，那个叫视错觉，叫视错觉，这是西洋的这个视觉艺术的一个说法，视错觉，可以吧？如果没问题，我们大概把这个笔画分成3段啊，等于说刚刚我说的第一段叫做左提，就是先把整个概念讲完，我再分析个别画笔画，粗到细，左提，左提。再来是右推，右推，然后再来是粗细更粗，这个你们都明白，已经明白了，只是会不会练习？等一下马上去练习看看。啊，粗细更粗，这样，这个 OK 哦。第3个，粗细更粗。你们只要做到这3个练习，大概 OK。然后剩下8个，我们把字呢写一写，给各位做分享。第一个字我们写1，刚刚写过了嘛，我们写2，2有点用左提，左边比较粗，右边比较细，当做一个开头，可以吧？再来第2个横画，粗细更粗，
这样2、3呢，它粗细上面两个太像了，一样把它分别一下。假设我们第一个用逆时针，那么就像2一样的，刚开头比较粗，粗到细。第二个呢，从细到粗，变一下嘛，好玩嘛。再来粗细更粗，这是3，对吧？我们这样不就显现出它粗细的区别了吗？比较有魅力一点，比较有变化一点，比较好看一点。好，再来我们来写什么呢？兔。它这个其实是跟数化有关的哈。我们今天暂时不说数化，数化给你们做潜在性的练习，就是你可以知道有数化，可是怎么写，下次再讲啊，不要把它当做太多讯息，你们记不下来。今天讲的太多了。好，再来是士，读书人这个士。你会发现老师都希望在中间的时候会略提细，这个提细是有作用的，就是希望有腰身，跟人的身体的一些人体工学是有关系的。好，再来是王，要写上去，粗到细，细到粗。再来是黄，这细到粗的粗到细。再来是人，这个人它用反透视啊，拉从左上到右下，反透视，细到粗。再来是随便吧，下一样粗细更粗，这个下很夸张的啊，中间的细的非常的清晰，然后呢这个笔拉过来，接一点点刮下来，这个刮下来称为外拓啊，然后呢这个笔拉上去，再做个两头尖尖，中间胖的。这个点我们在初步的摩擦力训练有教到，两头尖尖，中间胖，那个雨滴，那个下雨滴，就这个，这样子，有没有疑问？新生，练习。练习。